啊，买四个的。嗯，我那个扎刀，我那个麻糊的呢，等一会儿咱俩给它炸了。行，我给他聊聊。嗯，搁点土豆块儿，它蛮好吃。嗯，我聊去。行，那个那夹刀拿来。快点，板子紧的很。我拿个不行，他妈就超冷搁这，超冷搁炸，咔嚓一下子。炸完了又好洗，上锅焯一下子。嗯，行，这差不多了哈。大块我等会就剁了。注意凉水下锅。姜、料酒。把擦好的猪蹄捞出来洗净。锅里倒点油，炒点糖色。炒好了，把猪蹄下进去。姜蒜酱油水，老抽醋，最后撒点盐。把土豆都下进去，再炖一会儿。好了，出锅。撒点葱花，放点蒜。嗯呢，我怕不熟，多烧火锅。放香油。嗯呢，跟手拿吃吧，那你得坏了不得劲。土豆洗面，那你吃肉啊，肉这么多。土豆也好吃。嗯，一点也不拿盐哈，拿啥盐呢，全是胶原蛋白。那咋找不着嘎拉哈的呢？嘎拉哈剁了都剁碎了呗。嗯，剁碎的烂得快。
这早餐吃这个可费劲了，有两道狗烤的，两玩意儿。想着，你知道吗？可快就吃不了。这不能忘了，我这是。不能忘了。真亲切呀，我以为香呢。你眼神不好，猛的大香子，他舔着一口就吃。椒盐呢？你这玩意儿就是椒盐，这玩意儿就是这玩意儿，这玩意儿就是这玩意儿，好吃就行呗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朋友们记得点赞加转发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